189，哦，人民币10块多，不便宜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老王，我现在在尼泊尔的首都加德满都。名创优品啊，在国内号称是物美价廉。正好我在前边发现了一家名创优品，那我们来看看尼泊尔的名创优品什么价。它这个店面啊，整体不大，一眼能望到底，就这么大。我想国内的最起码200平起吧。这种男士的人字拖，看看多少钱啊？500。500的话，相当于人民币差不多30。摸着感觉一般般，还行吧。这里还有面膜，全是钢铁侠的。像这种面膜189，哦，人民币10块多，不便宜啊。这个呢，也189。看这边，种类还不少，也189，真贵。这种衣架249，250，250的话15块钱，15块钱10个，可以，1.5块一个，质量也就那样吧。这种小包950，950，6.9×54，不到60块钱，还行，摸着质量啥的，手感还不错。像这种，这个是洗发水，洗发水的话，这么大一瓶吧，290毫升，300毫升不到，369，369相当于，21.2块钱，还好。这种颈部的枕的话，950跟刚才那个包差不多，60多块钱不到。这个东西摸着60多块钱，有点贵了，我觉得。像这种应该是女士的化妆包吧，499，30块钱，还行，挺好的。这种袜子的话，30块钱人民币，差不多，国内也得这个价，还行。像这种国内女生都比较喜欢的这种小护手霜啊，在这儿卖249，15块钱，差不多，跟国内基本一样。最终我买了一双人字拖，29块多一点人民币。其实我还需要一个东西，就是可以洗头和沐浴一起的那种东西，比较方便嘛，所以我就想买一起的，但是它这儿没有。但是呢，总体来说，它里面的东西啊，跟国内的名创优品可以说有异曲同工之妙吧。然后价格呢，也还行，不贵。但是我觉得那面膜啊，是真贵了，那面膜。他又不是科班出身专做面膜的，12块钱一贴，确实有点贵了。OK， 那这个视频就到这儿。如果喜欢我的视频，可以关注我，下个视频见，拜拜。